在上午，宜兰金泉年仅1岁9个月的小男童坠楼的意外，41岁的妈妈一早送其他的孩子上学，回家找不到小儿子，后来才发现1岁多的儿子呢，疑似是自行打开窗户，从4楼坠落到防火巷。救护人员赶到现场的时候，男童已经没有了呼吸心跳，送医抢救仍然是宣告不治。妈妈伤心之余也不禁感慨哦，说跟这个孩子没有缘分。不过呢，男童的母亲经过警方的讯问呢，是被判定没有善尽照顾义务，依照过失致死罪移送法办。而继续要带大家来了解一下他们家庭的状况哦。其实爸爸平常呢是在建筑工地呢打杂工，家里头呢总共有7个小朋友，经济状况其实呢是相当辛苦。只说自己跟孩子没有缘分，只是出门送大女儿上学，没想到1岁9个月的小儿子就从4楼家中坠落防火巷，从此天人永隔。看着孩子玩耍的照片，41岁的林姓妇人还是不敢相信儿子已经不在了。这起意外发生在宜兰富郭路，15号早上6点多，林姓妇人载着读高中的大女儿去上学，1岁9个月的小儿子当时还在睡觉，结果没等到妈妈回来，男童就醒来了，还跑到窗边玩耍，疑似是自己把窗户打开，就这样从4楼坠落。妈妈和姐姐途中发现没有带钱，又折返回家，不见男童身影，赶紧出门寻找，最后发现男童倒卧在1楼防火巷，脸色发青，没有生命迹象，送医急救还是宣告不治。6点45分有听到他的姐姐在这边叫，因为他找到他弟弟，所以妈妈太大意了。林姓妇人找到男童后也吓坏了，第一时间先将他抱回4楼才报警处理。而根据了解，这户人家有7个孩子，是中低收入户，靠着在建筑工地打杂工的丈夫撑起家计。15号上午刚好有慈济志工来送关怀物资，听闻噩耗都不敢相信，县政府社会处也已经介入关心。因为他是属于福利身份的对象，所以我们后续的话会协助家属来做善后的处理，包括丧葬的一些帮忙。社会处承诺会协助家属善后，而男童母亲经过警方讯问，已判定没有善尽照顾幼儿义务，将依过失致死罪移送法办。记者李科燕宜兰报道。